其中有一条掀开溪南上款的唱播车，趁年底台南购物节活动起跑，台南市经发局特别办理选台南杂货礼行销特色商款，现场各商款代表提出丰富的在地商品，因为条经变成推销员替台南美食好礼挂三重保证，保证满意度最高，保证采流率最低，保证 CP 值最高，所以呢，欢迎大家一起来。其实很多台南的好礼哦，就跟台南的好吃的农特产品一样，跟台南的美食一样，很多就是没有试过不知道，一试过就成主顾。溪南各商款拢代表台南骄傲，经典起社区文化甲生活美学，包括孔庙迄个是恰看澎湃商款的文化气氛，安平商款知名的观光美食，盐埕商款盐场文化结合生活创意，国华友爱商款的经典美食甲文创商品，现代商款有学生上爱美食，拢是深受国内外民众的喜意。台南也是 Time Out 杂志获选或者 Time Out 杂志选为这个亚洲10大街头美食城市的第6名哦，全台湾唯一就只有台南入选，所以呢，美食加上好礼，就能够搭配出你最好的人情。溪南地区兼有古城文化、观光资源甲消费力，市府将持续辅导商款甲行销资源整合，办理多元推广活动，打造更有竞争力甲营销发展的社区品牌。台南新闻杨顺怀采访报道。